每次到一个国家都会想吃吃看它传统厉害的美食，但是又不可能说每个国家都跟台湾一样动不动就有路边摊小吃，所以我就在想到底要去哪里才可以找到捷克的传统小吃。台湾很多时候的美食小吃都是在菜市场附近，那我就想我们现在找捷克的市场好了。我现在找到的是布拉格二区，在 IP 站旁边的一个小小的传统市集。好，现在附近发现看看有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我今天因为要拍这集呢，我还穿了我的战袍。打开，台湾小吃最高。他们这个市集很小一条公园的路，然后就摆摊左右在。中联公园旁边的市场，通常星期六、星期天比较多那种周末市集啊、跳蚤市场等等，但是我们是星期一就很尴尬。我觉得我刚进来，已经快走完了。不行啊，因为星期一的关系，什么都没有有很多摊贩都没开。没了，没了，没了，就这边结束了。那我这边来这里干嘛？来错地方了。像我们这次的目标是寻找一些小吃类型的，这个市集呢，它比较像是蔬果市场。其实我在出发前已经有找了一些我想要吃的东西，但是因为有一些真的是可能要在市集旁边才会出现，如果说它在餐厅可以找到的话，通常它都是你要进店里吃的，所以在路上的人就是要碰运气。第一个运气用完了没了，这支片怎么办？万一失败怎么办？我觉得这支片会失败浪费时间好了，我可以边逛街边帮你拍一些美照。好，我们来到了第二个市集，刚刚出工了。但是这个是捷克算是布拉格里面很有名的市集之一，因为它大概1300年就有的市集。哇，我们今天的队伍呢会增加两个人，一个是伊的妹妹叫班利，还有她男朋友叫 Peter。嗨。这个哈维尔市集，它其实因为它在布拉格的旧城附近，蛮多算是观光客会来走一遭，因为它就是露天市集，然后你可以感受到欧洲的这种市集。有些卖的东西就偏很观光了，跟士林夜市会卖的东西一样，差不多，只是捷克版。所以我觉得可以逛逛还不错，但是我们有看到大家说，它有 honey wine。这一罐里面就是啤酒了。蜂蜜的味道没有很重它就甜甜热热的那种。然后，如果大家对热酒比较不熟悉的话，可能不知道你有没有喝过热的 sake 什么的，反正就是要喝下去的时候有很甜甜的感觉，然后下去了以后喉咙会辣辣的这样，没有什么太大特别的。但我闻起来是 whisky 的底，对不对？我不知道什么底，但是就是热热。蛮浓的。那酒精没有挥发到吗？你不喜欢，你不喜欢。它没有什么东西。对啊。Strong, but it's good. You like? Yeah. Yes.It's more, I mean, it's too hot for it. 现在温度太热了。In winter, it's very cold, and you drink this. 对，像在下雪的时候这样喝，就会很爽。是一个非常优质的翻译官。但是我个人觉得那个酒精在这辣辣的感觉是蛮爽的。我们昨天有看到，在老城广场旁边一定就是很观光客的，但是我还是觉得很厉害，因为它就是像沙威玛一样，它打横的，它是火腿的感觉。很像一个野猪在那边卷。对。好，好期待这个好香对，我们来试试看这个。就在这边，你可以吃到一些比较捷克特色的小吃。好不好吃？我觉得不敢说啦，因为我觉得这毕竟应该都是卖观光菜。但是视觉上很震撼。对，这个叫做 Langos， 它是匈牙利布达佩斯的平民小吃。看起来像是葱抓饼跟披萨的综合版，然后再来的话，这个是只要是台湾也有的东西，就叫香肠。然后这个的话是布拉格火腿，它都会配一个面包。这个我就不懂了，叫当腿，但是应该是马铃薯跟一些有的没的东西综合在一起。首先我们先吃这个好了，我觉得它冷掉一个不好吃。不要吃，不，我们会吃然后他还没三秒，没有，是这个很脏。咸的，所以你要配面包吃，加芥末应该比较好一点。蛮，还好，肉柴柴的，但是就是它的视觉张力很够啊。这不是苍蝇，这是蜜蜂。就是我可以接受它的那个碳香味很重直接那种一条一条的火在那边烤的，所以香气很重，只是有点烤太久或是怎么样，是有点硬有点危险。
哇，暖男呢、欸？你们在家都是他帮你切肉，我自己会切啊。暖男呢、欸？暖男的英文怎么说 ？Hot man。哇，Sweet man， 对吧 ？Sweet man。我那时候去他们家吃那个圣诞大餐啊，然后我想要帮他的家人过夏日，这不是一件好事吗？对对，不行。Why？ 他说这是一个非常侮辱人的事情，所以通常是谁自己剥自己的？我那时候想要帮阿公剥，然后他说我就有先问他说要不要就是帮阿公剥，然后他给我一个非常惊恐的表情 ，Why no？ 然后他说这样阿公可能会觉得你是不是觉得他没有行动能力可以剥虾？哦，那我现在要吃他的，这是布拉格的香肠尺寸，它闻起来跟台湾香肠比起来，它是多一个香料的味道。感觉里面灌满了香料，而且那个香料甚至还有点薄荷感，不知道为什么。薄荷不行哎、欸。对，有点草本的味道。吃起来的话，外围那圈是算扎实，但中间有点粉粉感。整体味道不难吃，可是可能刚吃下去会有个小小的冲击。嗯哼，他说他建议你应该要跟着面包一起吃，因为这是比较传统的吃法，是跟就是面包一起这样。我抓喝水。我不喜欢它的香肠啊，就是里面香料太多了，所以味道很重。然后它的肉咬起来感觉少蛮多的。它的面包呢，它是那种毛细孔粗的、很干的那种类型，所以需要喝点饮料啊或者什么会比较香。那整体是不错的，就是味道来说是有的。什么了？怎么了？我觉得它很像台湾的一个味道，但我忘记那个东西是什么。好，那你吃吃看。台湾的一个味道。对，很像台湾的某个食物。它里面也是有酸菜，然后也有刚刚的那个布拉格的火腿，然后再加上马铃薯。它这个整个综合起来有一个味道，让我觉得说它的口感有点相似，它好像有点青蛙桂，然后再加上台湾的酸竹笋的感觉啊，很像那个啦，菜包。哦，对对对对对对，里面的内心，对对对，梅干泡肉的，对对对对对，我能理解为什么它不叫马铃薯泥，它叫当归，因为它的口感嚼劲是蛮重的，但它好像单吃会有点小咸。对，但是我觉得是台湾人可以接受的味道。嗯哼，捷克人真的好吃重咸哦。对啊，因为他们都会配啤酒。哦，这边吃饭太有 feel 了吧？现在十二点了，钟声全响了。好，我们现在终于要吃最后一个，这个捷克式葱抓饼，起司芝麻叶跟铁菜根的搭配，它其实有三个口味可以选，但是它的饼皮都是这样子的炸过的饼。嗯哼。它就是两口感不像葱抓饼，它就是两口感看着很扎实的甜甜圈，芝麻叶加上起司，其实口感还不错，我可能是这里面最喜欢的。台湾 man。它的那个皮其实油炸感没有很重，可是它那个 cheese 是我不喜欢的那一种。它是啊，很浓郁。这是应该是羊乳肉。哦，难怪。但你没吃出来，你还喜欢呢？我刚刚没有吃到那一块 cheese， 你。那你吃吃看吧。太干。哎、欸，你太久了哦。把它吞下去。哇哦！我刚刚说这个是我最喜欢的，我现在不喜欢它了，我再也不喜欢它了。一二三四，四三二一。哎，
我可以，可以。恭喜东东！今年累积的好运就靠这次了吗？又是以环球大挑战非你不可周年庆开跑。活动期间，搭车就抽五周指定航点来回机票，就算抽不到机票，还有乐高地球仪、联名行李箱、高额的搭车金。等你抽。现在注册 UZ， 新用户输入优惠码 OnePlusOne， 最高再享665元的搭车金优惠。捷克超多地方有卖那个烟囱卷，一个粉丝私讯我说，他之前在捷克交换学生的时候也是吃了很多，他给我一些名单。其中有一间是说，他觉得那一间烟囱卷是分量最 OK 最好吃的，其他都偏小。走路5分钟的距离，我们先去吃那个。好，走。要 exactly。然后这一间的这种烟囱卷比较大，其他地方会比较小。那我们在路上的时候也有看到一个路边的感觉。但没关系，我不是直接吃这个，我觉得应该都一样，大部分都是有鲜奶油啊在上面陪衬，但是我妹是想要吃原味的，那我们就吃一个有冰淇淋的。中间什么都没有，空的，有点像是牛角，很大的牛角，它里面就是裹那个肉桂粉，撒在里面吗？外面啊。哦。怎么样？喜欢吗？你吃了吗？我刚被蜜蜂攻击。You like？ 可以先拿走。我们真的很喜欢吃这个，可是在奥地利这个超贵，这个一根是70克朗嘛？对，70克朗。在奥地利大概6欧，六欧的话，台币现在是乘30，对，180。然后它这个的话是克朗是70块，乘以1.3，91，一倍的价格哎，接近一倍，对，而且很小个，那吃起来嘞，这个比较好吃，而且比较大嘛，它冰淇淋是蛮浓郁的，像烤冰淇淋，所以它不是水水的，它吃起来是很扎实的那种。光冰淇淋我觉得蛮好吃的。但是他想要给你们看，它是可以这样拿起来的。哦，我平常不喜欢吃肉桂类，但其实我觉得蛮好吃的，因为它外面是酥脆的，然后里面那层是软 Q 的，口感跟味觉是像甜圈，但它比甜甜圈的口感更扎实。光这个冰淇淋就好好吃哦，但它的颜色真的会很难想象到它是香草冰淇淋，比较像是什么抹茶类啊。为什么？带一点绿绿的。嗯，里面也是冰淇淋，里面也是满满的冰淇淋耶。天哪，这样好好吃哦！它的肉桂味不是那种我会很讨厌那种很呛的，然后糖虽然是满满的一层，但是它的味道就是从那个糖分出来，因为你咬它的时候会有点脆感。这个东西在口中也是层次蛮丰富的。烟囱卷啊，虽然它并不是真的属于捷克的美食，但是像是说现在久居在奥地利的我妹半丽都说了，其实在奥地利买很贵，或其他欧洲买很贵的状况下，那来捷克其实我真的觉得可以吃吃看。来捷克要吃爆它。这些都是在等我们掉下来食物的，它在掉我们的糖粉。对，他们已经是台南的鸽子。我觉得在布拉格的街道上面，动不动就会看到这种露天的餐厅，大家你坐在这里享受两小时，喝个啤酒或咖啡聊是非。你喝的就是他们捷克最道地的啤酒，据说捷克的啤酒神之有。其实是顺的，因为它的那个泡泡感是黏腻的，苦味没有那么重。嗯，哦、oh, ，nice， 很 nice。啤酒的那个尾劲其实蛮浓厚的，但是它不是那种苦涩，然后顺顺的、啊，口感好顺哦，好好喝，可以当饮料喝那种感觉。哇、wow, 哦，这是 soup。这个糖非常的浮夸、它闻起来的香料味很重，有点意大利肉酱加上罗宋汤的味道，然后它是用一个面包皮做，其实比我想象大。哇、哦、脆哦，然后饼干啊，我觉得它像是红酒炖牛肉加上意大利肉酱的综合起来的汤饭。我刚喝了，我觉得好好喝哦，很浓郁。如果你今天吃不太下饭啊，还是想要吃点食物的话，这个汤是个好选择。好好吃哦！我很喜欢喝汤，但是它汤里面有很多浓物，所以咬起来饱足感超不够。所以你就觉得你这个汤喝完就饱？这就是我的正餐。
一餐就够了。移民了啦。在这里餐厅找到了一个捷克的传统的小吃，它叫做 pudding， 一球球面团放在一个大炉子里面，烤完之后呢，会一球球鼓鼓的样子，然后再把它给切开来撒汤粉。所以这是没切开的呀？对对，没切开的。那这一坨是面卤吧？香草酱。其实有点像是很大很大的麻粉，然后撒上满满的糖粉。怎样？怎么了？为什么是麻粉？麻粉就是 horseshit。麻粉长这个形状啊。麻粉还分麻粉。捷克人蛮奇特，他们有时候吃午餐吃正餐吃甜，所以这个算是正餐哦。对，它是放在主菜里面。菜的菜单。没有。它就是一个甜面包，这蛮香的。那这个面包吃起来的话，其实平常可以吃到类似的口感，我觉得有点像是面包跟蛋糕的综合。但是它的尾筋会有一个香气，就像那种香草香的感觉，就是吃起来甜甜香香的，蛮好吃。还不错哎，当然它那个热热的香草酱嘛，所以以后它吃起来的口感比较不会那么的干。可是相对的，如果说你是一个不爱吃甜食的人，可能应该吃三口不腻吧。哦，很可惜，我觉得因为我们来的时候不是圣诞节，不是假日，虽然现在是假日，但我们来不及拍了。可是其实捷克还有超。虽然我们这次捷克的美食没有到全部的都吃到，但是我觉得我们已经有吃出大概知道它的特色点在哪里，就是很咸，它都是要拿来让你配酒，越咸你喝越多饮料，对他们来讲哇越重。那你个人有推荐，如果一定要吃的话，要吃什么？我觉得在捷克你一定要喝它的汤，不少店家都有一个叫做 Gulish 的汤，然后它各式各样的汤都可以尝试看看，我觉得是捷克蛮有特色的一个美食。然后再来就是它的面包系列都偏硬，可是它有一个那个甜面包，其实我觉得吃起来越吃越香啊。这当中呢，我觉得有一个我们没拍到，但我个人有吃到，我觉得还不错，推荐给大家。就是它的面包呢会切片，然后切片旁边会放大蒜，因为在捷克好像大蒜是蛮有名的，它会在你的面包上面抹上大蒜，最后再放一点生牛肉在上面。那叫做达达牛肉。对，这个就蛮好吃，我们没有拍到，拍 C。大家来捷克的时候想吃它的东西，你要先想一下，我一定要先点个饮料来配，因为它的东西真的是偏咸，大家有个心理准备。然后呢，如果你来布拉格广场的话，我当然是首推烟囱卷。虽然烟囱卷它好像不是捷克的在地小吃，但是它也算是捷克最近很流行的一个食物。想看到我们去世界各地吃世界各地的小吃，或者你觉得说这个国家的小吃一定要去吃吃看，赶快告诉我们，我们机票刷下去直接冲了。哇，你财富自由了、哦！我真的是刷下去，我忍很久了，我跟你说。OK， 好，那再见，拜拜。拜拜。